菲律宾像搁浅在仁爱礁的破船空头给养，而中国呢则保持淡定。为什么会这样？这几天一段菲律宾飞机往仁爱礁搁浅的破船空头给养的视频在网上曝光，进而引发了中非对峙可能会进一步升级的讨论。从公开的视频来看，菲律宾出动了一架塞斯纳 C208B 大篷车轻型飞机往位于仁爱礁的座滩破船空投了食物。这一幕呢，距离中国和菲律宾之间1月中旬举行的双边磋商会议刚刚过去了几天。其实呢，你仔细考证就能发现，这不是菲律宾第一次在仁爱礁空投补给，而是多年来一直在搞。他们出动的飞机包括直升机、轻型固定翼飞机，而中国方面呢，并没有因此而展开空中拦截行动，这让很多人感到不理解。其实我们一定要看清楚中国政府在仁爱礁争端问题上的底线，那就是不允许菲律宾运送建筑材料，而空投食物应该在我们容忍的范围之内。出动飞机空投物资的确等于将中非在仁爱礁的冲突从海上延伸到了空中，但是小型固定翼飞机空投的载荷相当有限，不大可能涉及建筑材料，它还能降低中非船只对抗的次数和冲突的烈度。对菲律宾来说，出动船只提供大额物资补给，然后呢再动用飞机提供紧急补给，这样就能够相互弥补两种手段的短板。当前中国更需要警惕的是菲律宾讨论用 C-130H 大力神式运输机空投建筑材料的可能性，这个操作的复杂性很高，因为建筑材料往往非常重，不会像食品一样可以漂浮在水面，而加固破旧登陆舰所需要的建筑材料的规模呢是比较大的，不是你空投一次就能有效的，何况这样的行动必然会导致中方的强力反应，是否实施取决于菲律宾方面对风险的评估。此外，菲军还研究了出动直升机空投建材的方案，然而这么做需要使用大型直升机冒险悬停在这艘破船的甲板上方，操作起来也不那么容易。这就带来一个问题，如果菲律宾以后将仁爱礁破船的补给改为空投为主，或者开始空投建筑材料，我们又将如何应对呢？这就需要我方准备新的应对方案。第一，中国可以出动无人机、直升机等在相关空域空投烟雾弹，来破坏菲方的飞机投放物资的准确性。如果菲方的空投无法准确地投掷在这艘破船上，而是扔在附近的海域，那就达不到任何目的。如果中国方面决定对其空投行动实施干扰，那将会向菲方的投送物资的行动变得更加困难。第二，中国海警可以参与打捞空投的物资。仁爱礁海域原本就是中国的领土，菲律宾投放的任何物资从法律上讲都算是赠与，中国海警和渔船都可以效纳。第三，出动海监飞机对菲律宾的飞机进行跟踪干扰和警告。菲律宾玩船玩不过中国，玩飞机玩直升机同样玩不过中国，我们在南海已经有了能够起降飞机的岛礁，海监飞机对仁爱礁巡航的时代有可能到来。第四，出动战斗机对仁爱礁空域实施禁飞，这可能是未来的终极手段。如果菲律宾真的出动了 C-130 这样的军用运输机，那么中国军队出动战斗机进行拦截就是正常操作了。总体而言，菲律宾用飞机在仁爱礁空投食物并不新鲜，但是不等于中国方面没有应对的手段，只不过到目前为止菲方还没有突破红线，那么一旦他们踩上了红线，我们必然会采取断然的应对措施。